Hello Hello， 屏幕前所有温柔自愈、独自沉淀的小伙伴们，晚上好，我是主播洋洋。夜幕垂落，喧嚣落幕，周遭的纷杂荣扰尽数褪去。此刻的我们得以剥离白昼的身份桎梏与世俗羁绊，卸下佯装坚韧的外壳，直面内心最本真、最柔软的一隅。很荣幸在这样静谧的深夜，与各位奔赴一场心灵的邂逅，共赴一段温柔的自我对峙与和解。今天想和大家探讨一个通透且深刻的人生命题，也是无数人历经世事后深谙的处世真谛。人世间从来没有绝对的感同身受。年少懵懂之时，我们始终笃信，情绪是可以互通的，苦楚是可以共情的，真心是可以被全然体察的。我们执拗的期盼，有人能洞见自己所有的隐忍与酸楚，有人能精准复刻自己的困顿与迷茫，有人能全然接纳自己所有的狼狈与不堪。可随着年岁渐长，阅历叠增，遍历人间百态后，我们才幡然醒悟，每个人的人生轨迹都是独一无二的孤途，每个人的情绪褶皱都是独属于自我的秘境。众生皆有百态，悲欢各有殊途，世间所有的共情皆是浅层的体恤，永远无法抵达内核的通透。很多人终其一生的内耗与怅惘，都源于对感同身受的虚妄执念。我们总奢望旁人能洞悉自己的委屈，共情自己的焦灼，理解自己的怯懦，可屡屡迎来的皆是偏颇的解读、浅层的宽慰，甚至疏离的漠然。久而久之，我们慢慢深谙，人生最大的通透，便是摒弃对他人共情的虚妄期许，坦然接纳悲欢自度、冷暖自知的人生常态。我举一个极具普适性的生活化例证，想必屏幕前的你定然深有共鸣。当你深陷低谷，身心俱疲，被生活的冗杂压力裹挟，深陷焦虑与颓丧的桎梏无法脱身时，你向周遭的亲友倾诉，满心郁结。旁人大多会施以温和的宽慰，劝你放宽心境，释怀过往，不必耿耿于怀。他们的善意诚然真挚，宽慰也并无偏颇，可他们永远无法切身体会你深夜辗转反侧的煎熬，无人问津的落寞，进退维谷的窘迫。他们看不到你内心千回百转的挣扎，体察不到你日积月累的沉郁，更无法复刻你一路走来的困顿与沧桑。这份流于表面的体恤，便是人世间最真实的共情上限，可以慰藉心绪，却无法消解沉疴；可以抚平浅躁，却无法治愈深层荒芜。再譬如，你为一件事殚精竭虑，全力以赴，历经无数次挫败与坚守，最终却遗憾落空，事与愿违。此刻的你满心颓靡，自我怀疑，深陷付出无果的落差感中难以自愈。身边人只会浅显劝慰，告知你得失寻常，不必介怀，来日可期。可无人知晓，你熬过多少废寝忘食的昼夜，扛过多少无人兜底的困境，隐忍过多少不为人知的委屈。所有不为人道的艰辛、隐忍与煎熬，终究只是独属于你的独家履历。旁人的共情终究是隔岸观火的体悟，永远无法抵达身临其境的通透。这便是人性的常态，亦是人生的宿命。人人皆忙于自我的人生跋涉，无人能全然洞悉他人的悲欢机理。很多人会因此滋生愤懑与孤寂，觉得世间凉薄，人心疏离，觉得所有的苦楚都只能独自吞咽，所有的情绪都只能自我消解。可历经沉淀，我们便会明白，这并非世间的刻薄，而是人生的客观规律，是众生平等的生命常态。每个人的成长境遇、认知维度、心境阅历、人生羁绊都大相径庭。原生家庭的烙印、人生际遇的参差、性格禀赋的差异、取舍抉择的迥异，构筑了每个人独一无二的精神世界与情绪体系。
你眼中的灭顶之灾，或许是他人眼中不值一提的细碎波澜；你心中的耿耿于怀，或许是他人眼中转瞬即逝的过眼云烟；你恪守的执念与赤诚，或许在旁人眼中只是偏执与愚钝。认知的壁垒，阅历的鸿沟，心境的迥异，注定了人与人之间永远无法实现全然的共情与契合。我们终其一生都在渴求被理解、被接纳、被共情，却屡屡陷入期许落空的怅惘。究其根本，是我们误判了人性的本质，高估了人际关系的温度。真正成熟的人生认知，是深谙没有真正的感同身受之后，依然心怀温柔，从容自度，知晓悲欢难共，便不再执拗于他人的体察与宽慰，明白冷暖自度，便不再沉溺于无人懂得的孤寂与颓丧。很多人之所以长期深陷情绪内耗，根源便是过度依附他人的共情，过度渴求外界的理解，遭遇困顿便期盼有人兜底，心生郁结便期盼有人拆解，心生迷茫便期盼有人引路。可外界的共情终究是缥缈虚妄，转瞬即逝的。他人的宽慰无法根治你的沉郁，他人的理解无法消解你的困顿，他人的搀扶无法铺垫你的前路。外人可以施以善意，予以宽慰，给予点拨，却永远无法替代你经历风雨，消解苦楚，奔赴前路。当你真正洞悉这层人生真谛，便会褪去虚妄的期许，褪去无谓的执拗，慢慢修炼出独属于自我的情绪自愈力。所谓成长，本质就是一场循序渐进的自我清醒，从渴求万人共情到坦然自我接纳，从期盼他人救赎到学会自我成全。无人共情你的委屈，便学会自我宽慰，温柔自愈；无人体察你的困顿，便学会坚韧自持，砥砺前行；无人懂得你的执念，便学会静默坚守，无愧本心。不必强求他人洞悉你的悲欢，不必苛求世人契合你的心境，不必纠结无人理解的落寞。人生本就是一场独行的修行，繁华是附赠的景致，孤独是毕生的底色。接纳人与人之间的疏离与隔阂，包容认知与心境的参差与迥异，释怀无人共情的落寞与怅惘，是成年人最通透的修行，亦是最高级的自持。当然，接纳没有真正的感同身受，并非意味着消极厌世、封闭自我、摒弃善意。我们依然可以怀揣赤诚与温柔，待人真诚，处事热忱，依然可以体恤他人的不易，悲悯他人的困顿。只是我们不再对他人的共情抱有绝对期许，不再因无人理解而自我内耗、自我否定。我们学会适度倾诉，适度期许，适度释怀。倾诉是自我疏解的渠道，而非寻求救赎的依托；期许是心底的热忱，而非必须兑现的执念。同时，深谙共情的局限性，也会让我们变得更加通透谦卑、温柔克制。面对他人的困顿与悲苦，我们不再轻易妄加评判、肆意揣测，而是多一份审慎的体恤与静默的尊重。懂得自己无法全然共情他人，便学会慎言慎行，温柔待人，以最大的善意包容世间所有的悲欢迥异、人生参差。这便是认知觉醒的意义，看懂人性的局限，依然坚守本心的温柔，看清世事的凉薄，依然保持前行的热忱。往后余生，愿我们都能挣脱对他人共情的虚妄执念，修炼强大的内心内核，不困于无人懂得的孤寂，不扰于无人共情的落寞，不执于人人契合的期许，学会自我接纳、自我治愈、自我成全，于独处中沉淀本心，于自度中丰盈人生。接纳悲欢自度，释然冷暖自知，以温柔且坚韧的姿态，从容奔赴往后的岁岁年年。好了，今天的深度分享就到这里了。我是洋洋，如果你觉得这播客有用的话，请点赞分享给身边的人。你也可以送我一杯小小的咖啡，
让我有更多动力。感谢你的收听，如果有什么想了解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别忘了订阅会员来支持频道，这样也能获取更多优质内容哦。此外，你还可以逛一逛频道的小店，那里有整理好的学习资料，方便自学和提升自己。感谢你的陪伴与支持，晚安。